网上视频显示，27号晚，很多成都市民走上街头，他们齐声高喊“团结起来”，并高唱“团结”。他要咬我们，他要吃掉我们，扒我们的皮！为什么要封控？为什么要封控？在另一个视频中，有民众对着一排穿着制服的警察予以斥责，随后有民众高喊“脱下衣服加入我们”。然后我就把公安警察所谓的政报形式给公布出来了。对，他说政报警察有很多政报的模式，那这个模式是最常见的模式，所以第一排的话会有所谓的前政队，然后后面有瓦斯手，有这个领导者，后面再有所谓的逮捕队，就是说等于说人冲进去要把你暴抄进来，后面会有人把你抓走的概念。所以他要求说，你这些的抗议者呢，基本上你们要摆阵列，第一个是说你们要有所谓的手拉手的情况之外，最好是戴 N95 口罩，再加上你的这个有眼镜、泳镜或者是所谓的这个滑雪的这个雪镜，这样的话就很难被辨识出来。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说，身上绝对要带长棍，这种长棍可能是扫把，有可能是什么其他东西，但是千万不要带菜刀，因为带菜刀的话太短了，随时被拉进去，随时被揍死。所以你要长棍呢，是来戳警察用的。所以你第一阵列的话不能带长棍。第二阵列要带长棍，所以第二阵列来保护第一阵列了，然后来做往前推进，让警察自然而退。而且他们说，认为你的这个服装也必须尽量是穿黑色的，因为这帮警察穿黑色的。那大家来讲的话，他是代替公权力来对付你们，那你们也要统一性，因为抗议者他说都有正当性。因为你现在是核酸检测，要还有交战守则，所以你看到他交战守则讲得非常非常的具细民意，他告诉你说他抗议者怎么来对付政报警察，然后呢，他也建议说千万不要去喊什么习近平下台或是共产党下台，因为到目前为止他认为政治还没有成熟，但是他也写一个弹书，如果说你们大家可以冲到中南海前面去的话，当然这也可以喊，哎，是什么意思呢？他说你既然还是以这个减少风控、救经济啊这个为主，但是如果真的大家能量大到说可以到中南海去。代表什么意思？如果你要推翻习近平的话，大家也可以这么做。所以你看到，连这个中国公安大学的教授都已经跳出来，然后讲这些事情。